刘培元的英文教室实用绘画编第77集啊，当我们要用这个我妈妈把我的右手敷上冰袋要怎么讲，你的验孕结果是阴性的，这副药会有一些副作用，它的项链是镀金的，飞弹可以从地下飞弹室发射升空啊，像这五句你想一想你会几句啊？敷上冰袋，验孕结果阴性的、阳性的啊，镀金的、镀银的，副作用啊，地下飞弹发射是这个怎么讲呢啊，这些常用的，所以这些你看都是很普通的、啊、日常生活的、啊、没有高大上啊。有时候你看英文那个以前在学校念，你念大学时候的英文有时候不容易啊，它那个里面文章字很深啊，可是我们就是教育部呢就喜欢弄一些有点难的，可是呢教育部他就不教你他的那个材料课本，他就不教你日常生活，觉得日常生活你自己学啊。那问题是我们学英文在学校学啊，那学校又不教，学校说哎呀这个不够高尚大啊，再看我们编的教材你看都有水准，都是名人的名作啊，我们教诗啊，教很有名的文章，那很有名文章它不实用啊，所以连那个念英文系都不实用啊。有很多英文系念医美文学啊，哦很多字很深，用诗啊散文啊，结果啊镀金的不会啊，副作用不会，阴性的这个应该会啊，这一大类不会。所以这个就说我们的英文教育从小到大出很大的问题，就是那个教材的选择，当然师资啊普遍也不够好啊，不是不好，是不够好，因为他也是从这一套学上来的嘛。啊，比如说我妈妈把我的右手敷上冰袋，我们可以这样讲 ，My mother applied， 我们可以申请，但他也可以涂敷啊，涂那个什么。什么 cream 各种的乳液啊 lotion 啊 cream 啊，我们都可以涂上去，也是涂抹，又是申请，又是涂抹，又可以是运用啊，所以意思很多。 an ice pack 我们就是啊冰袋可以用 ice pack、啊、pack 就是一块一块啊。 on my right hand my mother applied an ice pack on my right hand， 你验孕的结果是阴性的，所以我们这有时候翻成中文很累啊，也很笨啊。Your pregnancy test is negative, therefore you are not pregnant. 啊，你的验孕的结果是阴性的，所以呢，你并没有怀孕。所以阴性的呢，就是没有 positive， 阳性就是有。可是，一般呢，你知识分子都知道。可是你说小孩子啊，老人家。没事说啊 COVID-19 你是阴性的阳性的很累啊，就说有没有，你就说、啊、你中了你没中，你得了没得啊，你中了这个 COVID-19 你中了新冠肺炎谁都听得懂啊，你没中啊恭喜你都听得懂、啊、阴性阳性什么叫阴性阳性啊，笨死了。 Negative 就是没有吗，就没中吗， Positive 就中了吗，就有跟没有就好了，有中你就说哎，这次检查结果到底有没有得到癌症，有没有谁都听得懂、啊、医生就笨到极点啊，不行我就不行，我告诉你阴性阳性，那从英文过来英文 negative 就没有啊，就是没有啊， positive 就有啊，你就讲有或没有就好，他笨得要死，一定要讲阴性阳性，那这很多人就搞不懂、啊、什么叫阴性，阴性到底是有还是没有，阳性又有还是没有，所以有的时候这翻译，所以人笨到最高点就天下无敌，全宇宙无敌，那没办法，对啊。所以有的时候这个医生讲话，一般病人听不懂，有时候你就用，所以有些医生就好用，你听得懂了，所以你说你去看病，老阿婆、老先生七八十岁了，医生啊，我这个检查结果到底有没有炎症啊？到底有没有这个中这个新冠肺炎？哎，你哎，你的是阳性。你的是阴性，他婆哇饶了我医生啊，什么叫阳性，我的结果是阳性，我是公阳性是公的母的，我是女的 我又是阳的，而且 越搞不懂，医生说啊恭喜你没中就好了啊，不好意思好像是、啊、好像是有那个症状，对不对，你跟他讲阴性阳性哎累啊。
而这副药会有一些副作用。The medicine has certain side effects. 很多美国人不念 effect， 他念 effects。副作用就 side effect， 边边的作用的副作用。我们说 side dish 啊，我们菜一盘一盘 dish， side dish 就是比较小盘，就是副菜、配菜、小菜，所以是边边的。像我们那个边线 side line， 边线。所以副作用就是 side effects， 小菜就是 side dish。 好，那我们这边顺便了解各种药啊，比如我们一般药就 medicine 或 drug， 但现在比较不用 drug， 因为 drug 是毒品啊，大家习惯讲毒品。抗生素 antibiotic， 有的老外念 anti， 有的念 nt 都可以啊。 antibiotic 重点重音在 o 这边。退烧药就是啊，这个是不好念 antipyreticAntipyretic 不好念，退烧药。所以医药有些字它没办法，就不好念啊。但有些可以用别的字替代，有些就不行。胶囊 capsule 它也是太空舱，或者是那个机舱，就是小小的舱，几个人坐而已。那药锭呢？我们一般的药锭就是 tablet 啊 ，tablet 或者像平板啊，就平平的一个，或者扁额啊那种。名牌啊，就定在办公室门上的啊，匾额啦，药锭。咳嗽糖浆就是 cough， 咳嗽 cough syrup 啊，这糖浆啊，加拿大的枫叶糖浆很有名。药水 drops， 它也可以是那个眼药水啊，反正一滴一滴 drop 就是一滴一滴嘛，啊 drops。那甚至有的耳环也是 drops， 为什么？它那个有的耳环像一滴啊，一滴眼泪、一滴水一样，那个滴形的啊，那个造型也是 drops。安眠药呢啊 ，hypnotic 啊，所以这药很多不好念，止痛药 painkiller， 杀掉这个痛的啊东西叫止痛药。一般的药片呢 pill， 你不要念 pill， 因为你念 pill， 它会听成把东西。剥掉、剥壳、剥皮，它会听成 pill， 那这是 pill 啊，短音啊，这一带耳的音带耳啊 ，pill。那疫苗 vaccine 啊，像新冠疫苗、要快出来了 ，pill。结果第一个是英国，不是美国，但是呢，英国人先接种呢，可是是美国人发明的，辉瑞啊，前几大药厂，美国的药厂。研发出来疫苗就英国人先打，那美国人就不爽了，那应该是给我们美国人先救命吧，可是确实英国先打。结果有一种阴谋论就说，哎，先给英国人看看，因为他这个他快速上市，他那个很多安全措施或者副作用他没办法，可是他要赶快上市，所以有一种阴谋论，英国先打他，没事我美国人再打啊，这是阴谋论。好，把这些药 medicine drug，抗生素是 anti 或者 antibiotic， 退烧药 antipyretic， 或者有念 antipyretic 都有啊。胶囊 capsule 就太空舱，药锭 tablet， 咳嗽糖浆 cough syrup， 药水 drops， 安眠药 hypnotic， 有人念 hypnotic 都有啊，所以有些音。HY 有念 he 有念 high， 止痛药是 painkiller， 药片是 pill 啊，不要念 pill， 疫苗 vaccine 啊，它的项链是镀金的 ，her necklace is silver plated 就是镀上去，本来是 plate 就是一层的意思啊，镀上一层银色的啊，用银来镀 silver plated 啊，那如果是镀金的，就是 gold plated。啊，和 necklace 项链啊，是镀银的。那我们顺便把这个女孩子呢，这些首饰啊，啊，我们就是有整体的观念啊，群组字项链 necklace， 就是脖子上面 less 就是我们一般讲这个一条线呐 啊那种东西啊，耳环 earring 啊，就是那个耳朵上面的一些小饰品 earring， 胸针的 brooch。应该念 brooch 哦，这个倒是发欧的音 brooch， 戒指是 ring， 那 ring 呢就是
这边是戒指，可是呢，你譬如说那个拳击场啊，啊，拳击场，它也是 ring 啊，所以它这个意思很多。马戏场也是 ring 啊，所以那个，所以场地运动场地又有很多字啊，所以这个又是戒指，所以我们有时候看英文都会想到别的字去，会停顿一下。手镯或手环 bracelet， 手链 chain bracelet。鼻环啊，现在有些比较新潮的庞克族啊 ，nose ring， 鼻子上面的环 ，jewelry 或者直接叫 jewel， 那 jewelry 是比较英式的讲法，美国人叫 jewel， 直接叫 jewel， 钻石 diamond 啊，像棒球场的内野啊，像一个菱形啊，本垒一垒、二垒、三垒啊，叫钻石 diamond， 也是扑克牌的钻石，所以它很多意思 diamond， 然后 ruby 就是。红宝石、珍珠 pearl， 这个字不好念，舌头往最下压 pearl 啊，很多念成 pearl 不是，或 pearl 不是 pearl 啊，往最下压。好，我们来念一下 necklace、earring、brooch、ring、bracelet、chain bracelet、nose ring、jewelry， 那美国念 jewel 啊，另外一个字了哈、啊、，diamond。Ruby 啊 ，Ruby， 红宝石 Ruby 啊，也是女孩子名字 Ruby， Pearl 啊，所以这有些字可以当人名 ，Pearl 也可以当女孩子名字 ，Ruby 也可以啊，其他就没有了啊 ，Jewelry 就比较少，就俗气嘛啊 ，Ring 啊 ，Brooch 就比较少 ，Earring 就比较少，飞弹可以从地下，飞弹是发射升空 ，The missiles can be launched off from the silos。哦、这个字他们不念 silo， 他念 silo， 发 i 的音。地下飞弹发射时，那另外一个就是美国呢，常用这个 silo 谷仓，摆谷物的仓库谷仓，所以 silo 一至两亿啊，有的是一至三亿，一至五亿，我们就统称一至多亿，它就两个，没有第三个啊，但它也不是只有一个谷仓，还有飞弹发射室啊，一般比较是。地下的比较多，当然有地上的，可是一般用为什么要地下？人造卫星拍不到啊，你地上你要拍得到啊，所以最好是地下啊。所以这个北韩很多啊，他是用卡车或者地上的，美国一照哦，我知道，那美国的北韩照不到、啊、因为它的地下啊，平常可能有掩体啊，有东西挡住，要用的时候把掩体打开，然后那个。地面上那个门一打开，哦，结果下面别有洞天，飞弹出来了，侦测不到。我们把这几个句子念一下啊，熟悉一下这些啊实用的。My mother plied an ice pack on my right hand. My mother plied an ice pack on my right hand. Your pregnancy test is negative. Before you are, therefore, 啊，不是 before, therefore you are not pregnant.The medicine has certain side effects. The medicine has certain, 这 certain 就有一些啊，有一些特定的 side effects. Her necklace is silver plated, 或者 her necklace is gold plated, 啊，镀金的镀什么的，镀金镀银。The missiles can be launched off from the silos. The missiles can be launched off from the silos, 啊，这是我目前六个频道啊。讲到这里。